这是文化所图书馆推广多元的活动，特别和这是定义幼儿园合作，邀请有幼儿科学教育专家老师孔阿辉，用陪伴式的角度来为小朋友拍开多元的想象世界。主办单位也希望借由一刻的课程来建立小朋友阅读的习惯，今年七期多元的书课和合适定义。这是定在幼稚园的小班活动，来到文化服务所的图书馆听故事以外，并且会当在老师协助下，亲手来制作自己画的排版啊。希望促进多元阅读以外，也有助发展幼童眼手协调。自己动手做有没有？虽然它只是一个粘压这样子啊，这个活动是有设计过，他们就可以促进他的小手指头发展。还有一开始他们装那个中药草包的防蚊包。他们这样在弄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注意，他们就是这样子慢慢把它放进去，这样子，因为他们还小，所以不可能每一个都自己装。那他们在做的时候，他们的手指头就是训练他们小手指头的小肌肉发展。主要是他在13个乡镇的这个图书馆，办理这样的一个亲子阅读啦，或者是手作的活动。那今天刚好是我们集集场的第一场，那我们今天主要的对象是小班的这个小朋友，还有我们镇上的小朋友。那再来，在9月26号，主要是中大班的小朋友的为主啊。那都欢迎我们的镇内的小朋友踊跃来参加。这是文化所图书馆推广多元阅读，特别甲这是定的幼稚园合作，邀请新中幼稚科学教育的专业老师开办一系列课程。主办单位希望借此来促进小朋友自细汉培养阅读好习惯，进一步开发多元思考甲学习能力。那就是很感谢文化所这边，然后跟我们配合，然后举办阅读，那利用就是绘本的方式来进行我们的一个课程。那今天的手作的课程跟我们的一个阅读的一个课程啊，其实对孩子对以后的阅读力啊，或者是说他们在词汇上面的沟通方面啊，会有很大的帮助啊。所以我们还蛮推亲子共读这一块的，最主要就是让他喜欢看书。所以我们图书馆集体图书馆才会邀请孩子和我 来跟孩子做这个活动。那做这个活动的话，除了他们喜欢养成喜欢阅读的习惯，然后让他们知道说，我们集体镇公所这边图书馆有个这么棒的地方，然后在假日的时候或是平常日的时候，只要有空就让爸爸妈妈带他们来这边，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休闲活动，那养成阅读的习惯。主办单位表示，幼儿成长过程中，透过多项绘本的公共书活动，会当带动阅读习惯，对未来成长过程中的心智成长、家己文学习有真大帮助。这届合作推动，让图书馆功能伫顶面来了解，也让幼儿成为最大的受益者。记者金木山采访报道。